那是另外一笔预算。欸，那个米酒少喝啦，最近中毒啊。不然会像那个芭比吧。有酒吗？酒吗？你不说说在哪呢？哎，啊，有啦，有去换那个卡拉 OK。是啊，台湾村。啊，穿，还戴我的帽子呢，戴斗笠。啊，那是叫你呀呀，你明星。嗯。但我阿早要掉的。真的假的？嗯，对。妈的，太热呀！我操，啥啥事呢？酒醉。今天还唱着过瘾。那边的年轻人都早死。都没什么。他拉的输赢，没多大。你带钱就给你买哦。没有老婆吗？零钱哦，我就有零钱呢。啊，一下那我是怪他们一下嘛，先按暂停。